泰国作为一味中药药材，它本身有清咽利喉、润肺止咳的这样一个作用。当我们嗓子不舒服或者一上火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它来泡水或者冻煮来喝。 我们有一个同事在家用白茶跟罗汉果一起泡水喝，感觉很好喝。我们就想，能跟白茶也很好喝，为什么不能跟咖啡，搭配到一块呢？我们首先要将罗汉果打成粉蒸，要可以更好的跟咖啡粉共同萃取。 用这样一个粉饼，摊取刚刚磨好的罗汉果粉10克，再煎取适量的咖啡粉，用这个粉锤给它压成粉饼，最后再萃取适量的咖啡液。 然后加入到260毫升的热水当中，最后点缀罗汉果颗粒。刚入口的时候是会有苦的味道，但是等它咽下去之后会有淡淡的甜。就点了一个陈皮拿铁，确实就是比我在别的地方喝到的陈皮拿铁，陈皮味会更清香更浓。 我的工作结合咖啡和中药文化，我觉得非常有意思，我也很喜欢。大家在努力工作的同时，也不要忘了好好照顾自己哦。